今仔继续来看这件发生伫台中的车祸，要拜托大家提供到影像。有一个26岁青年，这个月18号骑机车骑到崇德路甲宽中路口，甲一台沙石车来相撞，目前人是昏迷。 倒脚可能嘛要锯掉，警方调这个监视器甲行车记录器，怀疑是沙石车来闯红灯，但是这个影像无真清楚，所以伊的女朋友就出面拜托大家帮忙来提供到这个影像。这个女朋友讲，因已经考虑要来结婚，但是这场的车祸是拍破因的美梦，目前嘛唔敢甲阿嬷讲这车祸的代志。 沙石车加速通过路口，其中一台已经起步的机车赶紧打档啊，也毋过另外一台奥多摆直接撞落，规台机车当做两轨。骑奥多摆26岁姓陈的查甫人送病院，到即卖过5天，要昏迷。当时那时候医生是说昏迷指数是6，如果是说没有办法疏通血液循环没有办法过去的话，那可能就是要接。车祸发生伫台中崇德路和宽中路口，姓陈的查甫人是厝内的5囝。 即卖唔知人倒脚也有可能爱锯掉，姓陈查甫人的父母情绪激动，嘛唔敢甲因阿嬷讲。他阿嬷的身心灵都会可能会没有办法接受，然后而导致可能说他身体负荷不了。本地姓陈的查甫人和因女朋友这个月已经要买车，嘛考虑要结婚。这场车祸将美好的幸福拍乱。女朋友控诉车祸原因是沙石车冲红灯。对向的车也都已经在前进直行了，甚至有一台摩托车都已经过中线了，是他还闯过去。虽然警方初判也怀疑是沙石车冲红灯，不过无论是路口的监视器，或者是沙石车的行车记录器，拢无翕到青红灯清楚的画面。针对砂石车驾驶实施酒测无酒精反应，详细的肇事原因将交由交通警察大队进一步分析研判。 虽然案件要搁咧调查，也毋过女朋友讲，沙石车的女驾驶无承认有冲红灯，烦恼会影响到鉴定的结果。所以，定求7月18号下晡3点外，有经过当事地点的人，会当提供画面，厘清事故的原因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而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